关注最新资讯，把握经济脉搏。大家好，我是主播小陈，欢迎来到我的频道。本期主要内容：深圳今年首次集中供地，4月29日下午3点到晚上7点，鏖战4小时，万科、安居集团、华润置地等分别竞得8宗居住用地。就在土拍结束的当日晚间，开发商的挖掘机就开进了工地。多宗地块线售价上调，房企利润空间增大，深圳成交疲软，成交量不断创新低。万众瞩目，深圳何时放松市场？指导价有望松动难回升。自3年前，深圳在土拍时直接规定商品住房入市最高均价，并限制了最高地价之后，深圳房价高涨预期被掐断，开发商大战几百回合抢地的景象已不复见，甚至出现流拍。但今年深圳首轮集中拍地，无论从整个城市还是各个片区来看，都明显有了不同变化。对普通购房者而言，此次土地拍卖透露出哪些关键信息呢？回顾深圳今年首次集中供地，4月29日下午3点到晚上7点，4个小时内，万科、安居集团、华润置地、深业、天建、平山城投、深汕投控分别竞得8宗居住用地，此次8宗地100%出让，且全部以封顶价成交。而就在土拍结束的当日晚间，开发商的挖掘机就开进了工地。4月29日晚10点，华润置地深圳大区在官方微信公众号发文表示，在成功竞得地块后，深北片区光明玉堂项目、凤凰项目立即安排人员设备进场开展施工准备工作，实现当天拿地、当天开工。这也是深圳大区深北片区推进拿地及开工，提升工程落地效率的范例。另一边，网传万科拿下的宝安西安地块同样实现了当日开工。为何房企对于本次土拍态度较为积极？一方面是限价上调的变化，与去年同一位置的地块价格相比，今年第一次土拍的限售价格上涨了3%到5%左右。例如，万科拿下的宝安区西安街道 A0120112地块现价8.75万元每平米，而去年同片区 A122032地块现价8.33万元每平米，今年上涨幅度为4000元每平米。上涨幅度最大的来自华润拿下的光明区凤凰街道 A5030095地块，现价为4.89万元每平米，而同片区 A5030093地块去年现价为4.44万元每平米，今年上调幅度为4500元每平米。限价上调意味着留给开发商的利润空间更大。从短期来看，土地结构和竞拍规则或将会持续优化，拿地门槛、竞拍规则、销售限制等都将进一步调整，在利润空间上进一步激发企业拿地意愿，提振企业的拿地信心。而另一方面，从已经完成今年首批集中供地的10余个城市的情况来看，全国土地市场冷热不均，高安全系数的城市更受开发商的青睐。例如，天津、东莞等城市的首轮土拍出现大面积底价成交、流拍或终止转让的情况，而杭州、北京、合肥、深圳等城市的土地市场却有所回暖。此轮土拍国企依旧是拿地的绝对主力，其共识性也更强。虽然销售市场仍然较冷，但土地市场已开始回温，也说明房企的投资信心正在修复。此次深圳土拍表现较好，就说明房企对一线城市的土地投资依然持看好，预计类似拿地情况也会对其他城市的房企投资产生影响或启发。5月份一些城市土拍市场可能会有积极复苏的表现。对深圳购房者来说，此次土拍亦透露了不少关键信息。第一，此次拍地限价提高幅度最大的片区在光明凤凰街道。光明区凤凰街道是光明区发展较成熟的街道之一，区内目前有长镇站和凤凰城站2大地铁站，以及光明区政府等基础配套设施。这里聚集了光明的网红住宅，龙光九龙台、宏发万月山、星河天地等项目均创造过开盘售罄的记录，并且这地块距离光明城高铁站直线距离大概在500米左右，同6号线凤凰城站和长镇站的直线距离都在2公里左右。该地块由华润竞得，在限价上调的情况下，开发商压缩成本的压力也没那么大，因此市场预计其打造的产品品质可能会创造惊喜。第二，此次出让的最贵地块在宝安尖岗山片区。本轮土拍万科拿下的西安 A0120112宗地位于老牌豪宅区尖岗山，具体位置是西城南区南侧、尖岗山公园西侧，
临近京港澳高速。该宗地周边分布有多个豪宅产品，整体生态环境优越，居住氛围较佳。其中风波不断的太和深圳院子，在15年拍下时楼面地价便达到79907元每平米。对比该宗地位置来看，一贯被称为前海后花园的京港山，在深圳其他豪宅区土地资源越来越紧缺，加之前海地位越来越高的当下，品牌开发商对京港山地块的追捧，似乎透露着这个新兴豪宅区的发展潜力。第三，最多开发商抢的宗地在龙华红山片区。开拍前，据有关媒体统计的土拍摸底意向显示，8宗宅地中最热门的是龙华民治 A8180478宗地，预计有13家房企报名。尽管开拍当日该宗地共只10家房企参与，同预期的相比少了3家，但仍是最多房企参与竞拍的最热门的宗地。该地块吸引了包括华润、中海、保利、招商等房企的竞拍，最终由深圳市科之谷投资有限公司和深圳市龙华人才安居有限公司竞得。建成后，普通商品住房销售均价不得高于7.215万元每平米。与土拍市场的日热闹相比，深圳楼房销售的状况就不容乐观了。5·1期间，为促进成交，部分开发商启动2、3级联动，通过高佣吸引房产中介带看，同时推出到房和买房送礼、抽奖活动，不少楼盘推出5·1特惠折扣，最低达到8折。然而，市场仍未被显著拉动，在各方面因素的综合影响下，虽然看房的人相对多了起来，部分豪宅和刚需楼盘比较热闹，成交也好，但市场整体还是弱一些，成交跟以前是不能比。2022年5·1假期，深圳一手住宅成交193套，相比2021年5·1假期减少77套，成交面积为2.01万平方米，同比减少29%。截至4月底，大陆已有接近110个城市推出楼市调整政策，包括下调房贷利率、提高公积金贷款额度、降低首付比例、放松限购或限价等措施。不过，就4大1线城市而言，目前落地力度较大的政策仅仅是下调房贷利率和缩短贷款审批周期。按照过去的经验，4大1线城市中，深圳市场更具风向标意义。2020年疫情后，深圳楼市率先回暖领涨全国，由于房价和成交量的快速上涨，2021年7月，深圳发布715政策，打响调控第一枪。由于市场低迷，全国多地对楼市政策进行调整，深圳多次传言将上调二手房参考价，但最后正是均为谣言。其实不是深圳不想放松，而是现在大陆上下都盯着，有时候无形的压力更致命。从2月初指导价满1周年以来，不断传出政策调整的消息，几乎每个月都会来一次。3月份，深圳住建局在回应指导价调整仪式上，消息被全国各大媒体报道，深圳中介更是大做文章，舆论反响太大，以至于后来这条消息又被删除了。4月的传言更是离谱，称全国有待记录，只要还清深圳买房即可首付30%，深户3年社保加3年深户，调整为1年社保加1年深户，非深户5年社保调整为3年。虽然该讯息目前已被证实为谣言，但也产生了不小的影响。舆论的压力导致政策一而再再而三的难产，无限期延后，但其实深圳迫切需要一场放松，提振信心。深圳4月份的成交数据出炉，二手住宅仅1860套，相比于3月份成交有所好转，但依然是处于历史低位。深圳楼市整体偏冷，还会持续阴跌下去吗？说实话，指望深圳楼市更坏继续降价的，要收心了。一方面，现在市面上的房子不少已经接近了2020年初；另一方面，深圳市场有回暖的预期。一个标志性事件，4月末中央政治局会议召开后，舆论彻底转向，之前对楼市是猛打猛敲，现在是万般呵护。广东省政府发文，因城施策，实施好差别化住房信贷政策，合理确定辖区内商业性个人住房贷款的最低首付款比例、最低贷款利率要求。接着，佛山、中山、东莞、惠州等一个接一个放松。目前，大湾区内仅剩广州与深圳，留给他们的时间已经不多了。再加上前文所述的土拍情况，可以说深圳楼市最难熬的时刻已经过去了。反过来说，当下也是深圳楼市最好的进场时机，无论是新房还是二手房。二手房降温之后，新房也跟着下行，热度直线下降。适当的放松指导价，
提振市场信心是有必要的。退一步来说，现如今放松指导价不一定会带动成交大幅上涨，因为对未来信心变了，投资环境变了，看不到上涨预期，这也是楼市最大的黑天鹅。感谢收看本期视频，您对本期内容有什么看法呢？欢迎在下方留言讨论，欢迎订阅并分享，我们下期见。